可以让你在睡觉的时候不打哼了。 枕边人如雷的打呼声，吵得您睡不着觉吗？现在有了台湾人发明的这一颗止鼾枕头，安静的睡眠再也不是遥不可及的美梦。这样子它就置换它颈部的位置，那让它那个气道通畅。原来止鼾枕头可以自动感应，侦测到音量，立刻左右摆动，鼾声就会因为重心改变而停止。超实用的发明还有这。 你若甲这个先生同款，咧困的时阵拢会讲，那呢这个枕头你都要用看卖啊，都袂讲。